师傅，化解人与人之间的怨念，比如我发现我和这个人有冤结了，是马上许愿念解结咒化解快，还是马上许愿念化解冤结的小房子化解的快呢？师傅您慈悲开示一下，有佛友这样问。解结咒和什么？化解冤结的小房子哪个快？就是说他说是马上许愿哪一个快？当然你化解冤结的小房子快了，但是问题你没有啊，你来不及念了，你当然先念解结咒了。哦